不能挤呀。今天岳父大人啊送来10斤牛排骨啊，咱们简单吃一个酱焖牛排骨。接下来给切好的排骨啊，给它洗个热水澡，不过得是凉水下锅，慢慢加热。然后给里边稍微来点水。咱们把大葱啊就切成马蹄片，然后准备点姜，洋葱咱们稍微来点。只要你的刀够快啊，这个眼泪是根本追不上你啊。水微微开后啊，咱们把这个浮沫简简单单的打一下。如果有一天你会来看一看我吧。咱们这个小牛肉啊，焯的差不多啊，给它捞出。这一小盆啊，非常的诱人啊。首先，咱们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油，油温3次趁热啊，咱们把提前准备好的葱姜下到锅中。然后来点这个营口大酱，来点这个郫县豆瓣酱，然后咱们给它炒香。接下来把牛肉给它下到锅中，然后这里边来点生抽，老抽来一点点。然后给里边来点这个煮牛肉的原汤，然后来点盐，然后来点蚝油，盖盖小火啊，咱们给它炖上半个小时。花椒、桂皮、香叶、白芷草、果肉蔻。搞里头，然后准备颗土豆啊，切个滚刀块，然后把土豆给下到锅中。咱们再给它咕嘟5、6分钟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天不容易啊，终于搞定了，呀！先来一口这个小牛排，我天！啊，说实话，后面真的馋了，这太好吃了。这个牛排啊，不能挤呀，一挤全是油，非受相见。哇，太烫了！好爽！
来点蓝根菜。咱们再来一个。哇呀，这一块不小啊！太烫了，晾一晾。来点米饭。再来一小块。这一小块得相当得劲儿。我去，这块太猛了，真是香惨了。哇，相当诱人了。咱们来和点米饭。